我们继续带您回顾艺人八哥在演艺事业高峰时期，只要一打开电视，几乎就可以看到他的身影。在台式的综艺节目《强棒初级》《女丑剧场》《就在今夜》都相当受到观众欢迎，也是收视保证。而他主演的作品《邮差总是按错铃》系列作品，也是让六年级生印象深刻。接下来，我们要透过珍贵的画面，带您回顾八哥他爽朗的笑声以及幽默风趣的演艺人生。马上就是收视率第一名，接近了30%的收视率。所以在这里，我们要谢谢所有的工作同仁、收视率公司以及观众朋友您的收看。1988年8月周末晚间，综艺节目《就在今夜》播出，由八哥方方方担任主持人。那个张国荣很可爱，跟他聊天呢非常轻松、非常亲切，所以呢，这个大家都很喜欢他，也不是偶然的。尤其你在香港。演唱会也是打破纪录啊，连续开了20几场啊，23场，哇，那真是的，哇，真是赚的很多啊。那不是亲戚还买了真是不少票，赚。而节目2周年特别企划，八哥和团队也特别拍摄外景。说到这乌鲁木齐，现在的意思就是说这个草原很漂亮的样子。对，有美丽的草原之称，这是维吾尔族说的话。对，这个新疆呢，一共呢大概有40几种民族啊，但是大部分的民族呢，一部分已经混合了。现在比较能够叫出名字的有13种民族。八哥策马在乌鲁木齐的草原上介绍当地风光，和方方方默契十足，一搭一唱。综艺节目《就在今夜》曾3度入围金钟奖综艺节目主持人奖。在1991年拿下奖项，这也是八哥以主持人身份夺得的3座金钟奖。有人说年龄是女人最大的秘密，但年龄对谭咏麟来讲应该也是相当大的一个秘密。请不要误会，我一点秘密都没有啊，永远25岁。翻译一下，请不要误会，我没有什么秘密，我永远只有25岁。不过这话已经说了10几年了，现在谭咏麟已经开始戴老花眼镜了，但是他还是只有25岁。我是八哥，我是杨海维。从现在开始呢，每天晚上呢都要跟您见面。强棒初级呢就由我们2位了来为您主持，在晚饭的时刻每天见到我，希望呢不要影响你食欲才好。对，今天是强棒初级播出的第1000集，我们在今天的接棒呢也具有特殊的意义。对，有话直说，反应快，主持风格深受观众喜爱。八哥主持，收视保证。各位朋友，欢迎你收看今天的新闻报。我们都知道台风接二连三的侵袭本省，造成了很大的损害，而且呢蔬菜也是价格越来越高了。到底蔬菜价格的狂飙对我们的民生问题有什么样的影响呢？请看今天我们的特别报道。不论是主播身份还是演出，无厘头短剧调侃当前社会现象，角色转换自如。我妈妈不止在屋顶上种白菜，我妈妈在屋顶上种水果了。你们瞧瞧，木瓜嘞！哎呦，现在又是木瓜，你看我也有一个双胞胎。好的嘞。我妈妈讲，我要在这个屋顶上养头母牛啊。不是作秀的呀、啊？乱讲话！你把我妈妈当陈金佩啊？不仅在综艺节目受到欢迎，八哥同一时间也接下8点档戏剧演出《邮差总是按错铃》。这个冠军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追，倒茶倒茶啊，这个追女孩子呢还是有窍门的，对不对？有3点你要特别注意。第1点呢就要脸皮厚，这个第2点呢还是脸皮厚，第3点就是要脸皮厚。由八哥、曾庆瑜、艾薇等人主演的《邮差总是按错铃》，谈的是一家人的生活大小趣事。八哥扮演大哥余耀祖，令观众印象深刻。制作单位接连推出《又见邮差来按铃》等系列作品。拿你过来，你过来。这个小朋友是不是你同学？对呀。我听说你给他吃了一只蝉。对呀，我跟他打赌，他说蝉可以吃，我说蝉不能吃。那你就给他吃了一只蝉。对呀、啊，我还输了10块钱呢。哎，这个很抱歉，
他怎么让他吃一个蚕呢？这个蚕是不能吃的。1980至1990年代是八哥的演艺事业巅峰，6点强棒出击，8点邮差总扇错铃，9点半女丑剧场，到了周末还有就在今夜，除了新闻时段外，几乎都能看到他的身影。这次呢，我非常高兴，不管是谁呢，大家通通都有功劳。这一年我会颁奖人数呢，是从很少的变得很多，这表示大家呢都有功劳，通通有奖。这一辈子呢，要把这个奖要颁得很公平呢，我已经决定用一种方式。什么方式？那就是抽奖。8岁出道，纵横演艺圈超过半个世纪。八哥独特的爽朗笑声、幽默风趣，也将永远成为观众朋友的鲜明记忆。